洗衣机不能排水该怎么维修？今天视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你看这台洗衣机，把它调到单脱的档位，然后按启动的开关，看着上面这个显示一切都正常，但是呢听不到排水的声音。像这种不能排水的洗衣机它一般和这个主板或者是排水电机是有关系的。在我维修的过程中，其实像这种情况，排水电机坏的是比较多的。我们来看一下，你看里边这个水一点也没有往外排出。现在咱们把它先关掉，然后呢先把洗衣机的水龙头给它关掉，然后呢把这个进水管给它先拧下来，拧下来以后呢，再接下来把洗衣机的电源线给它拔掉。洗衣机不排水，其实这种故障维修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我们弄完以后，先把洗衣机后面这个铁壳给它先拆下来，这上面呢就这几条螺丝。打开后壳以后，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白色的这个带个小钢丝的这个就是排水电机。然后呢我们先给洗衣机通上电，然后呢给它先打个开关，还是先给它调到脱水的这个档位，然后呢给它按下启动，来看一下这个排水电机上面的钢丝有没有往回拉。仔细看一下，并没有任何反应，没有往回拉，是吧？我手指的这个位置就是洗衣机排水电机的牵引钢丝。然后拔掉电源，先找一下这个电机上面这两条线，这个呢是客户以前更换过这个排水电机，先给它把线头给它弄出来。接下来呢给它先接一个弯表，对，就这样把弯表接好了以后，接下来呢还是把它再打开，还是调到同样的就是排水的档位，然后点启动，来看一下这弯表，测一下电机上面有没有电。我们来看是有237伏的电，有电，然后这个电机上面这个钢丝没有牵引的动作，没有拉，没有干活，就说明是这个排水电机坏掉了。它有电不干活是吧？那肯定就是它的问题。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坏的电机给它拆下来，然后呢现在这是一个新的电机，安装的时候也非常简单就刚才拆的时候忘了给大家拍视频了。看一下安装的时候呢，就是先把这个钢丝给它弄到这个塑料卡扣里面，弄上去以后，然后这个固定电机这个支架上面就2条螺丝，就这样上边一条下边一条，给它拧牢固了就可以了。你看到最后呢再把电机上面这2条线给它再接起来，缠上胶带就可以了。怎么样呢？这个洗衣机不排水就这么简单就修好了。